爱的味道留在相遇的那天，回忆里面究竟藏着什么？我们的爱浪漫了整个夏天，许多少远才没与你错过。我们的故事也许没人在乎，我只想紧紧拥抱你，心跳让你听到时光尽头，就算没有放纵，两个人紧握着双手就足够。命运牵爱的记忆带不走，我只愿陪在你左右。陶总，我希望这个房间里是辽阔完整的，看不见梁柱。但是结构工程师跟我说不可能。我当年也有一个设计，我是希望房子不在地上，然后飞到天上。飞屋环游记。对，这个设计好吧？浪漫吧？我跟工程师说了以后呢，他也说不可能，我很沮丧。那么，设计师的理念跟工程师的建筑有了冲突以后，该怎么办呢？那我就去说服他们，感动他们，让他们在美感的带领下调整结构设计，把不可能一点一点变成可能。祝贺你，离一个普通的设计师越来越近了。啊？普通？对，还不够优秀。那怎么样才算优秀嘛？你要站得高。一个设计师，一个优秀的设计师，是整个项目的 top leader。你要懂很多，不光要有艺术的美感，你要有力学知识、建筑学的知识，同时呢，消防、法规、预算、工期，你全得懂。等知道这一切的以后，你还要是一个非常好的沟通者。你要沟通预算团队、投资团队、建造团队、设计团队的种种一切。等做到这一切以后，那么恭喜你，你开始成为一个优秀的设计师了。这也太难了吧！好难的，但孙妮没关系，我看好你，你是有潜力的。真的吗？我一直以来那么努力，站在最高的位子了，可是怎么就站不到你身边的位子呢？你不是去和小萌开 CN 的会的吗？小萌说她有事儿出去一会儿，1小时回来。什么事儿啊？我不太清楚。去叫在俊吧，大家等他开会呢。在俊也说他有事儿出去一会儿。副总，你们两个大男人围着人家小萌干什么呀？我们都需要他呀。对啊。
小猫，都准备好了吗？哎，为什么今天方总亲自过来啊？不是应该沈特助先过来协调一下概念吗？第一次协调会，方总就过来，说明他对这个项目非常重视。小猫，加油哦！加油！方总，各位领导早上好，现在请看大屏幕。这个是 CN 地产乡间别墅的策划案。现今世界的过度开发导致自然资源的匮乏，人与自然的共存成为了我们延续生命文化的最大课题。自然是我们的家，是我们奥斯顿为此建案量身定做的新主题。各位请看，我们采用了最大面积的玻璃素材和白色建体，不仅可以反映四季的变化，还可以加强自然光的照明，减少用电量。进一步，小毛，没什么，继续。进一步的实现环保绿建筑的概念。谢谢。很好，谢谢方总。不过这不是我要的项目。明明是个别墅，什么时候改成办公大楼的？小毛，你不知道啊？陶总，我不知道。最关键的是，连我都不知道，这不是好笑吗？陶总，真的非常抱歉，发生这样的事情，责任全在我。方总的秘书确实跟我确认过，但是我把资料放到了小萌桌上，没有跟他确认。你也知道，最近王龙泰的案子我真的分身乏术，所以没有跟紧。你要处罚，就处罚我吧。小毛，你看到资料没有？陶总，我真的没有看到，是我太不小心了，我太大意了，我完全没有看到，完全不知道，对不起。是一个大的信封袋，我记得上面印了 CN 的字样。孙副总还特别用便条写了“急件”2个字贴着，说是重要文件，让我立马送过去。我没敢耽搁，就马上送到他的桌子上了。文件看完之后，我放在了小萌的桌上。你有看到吗？再找一下。对，就是这个。是 CN 地产办公大楼的结案，对不起，我没有看到，都是我的错，全都怪我。陶总，这件事情还是处罚我吧，是我监督不力。行了，工作吧。孙总，来一下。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呢？陶总，你就直接处罚我吧。我不是跟你追究责任，我是问你为什么？奥斯顿以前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，是不是管理出问题了？怎么说这件事情错都在我。第一，我没有再三向小萌确认他是否知道；第二，我没有参与 design review， 所以我并没有及时的发现项目没有更正；第三，我没有提醒沈特助初步会议方总不用参加。如果方总今天没有直接目睹这个过程，估计杀伤力会小很多。
这样子听下来，我感觉错在我。孙老师，我什么时候开始依赖你到这种程度的？副总，谢谢。对不起，我把这么大的事情搞砸了，让你失望了。身为你的领导，眼下我说不出什么安慰你的话。你的确是犯错了。如果这件事情要给你一个教训，我希望你永远不要看清这个行业，对这个行业心存敬畏。建筑师的头衔看似亮眼，但如果没有投资方的出资，一切都是空谈。我知道。当然，这件事情我难辞其咎。我会负起全部责任。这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我怎么好意思让你一个人扛下来？我才应该来负责。你准备怎么负责啊？我亲自去见方总，跟他道歉，恳求他的原谅。你才进这家公司多久？你跟这家公司的感情有多深？你又用什么身份去道歉呢？这间公司确切来说是陶总的公司，是我跟他一起打拼下来的公司。只有我跟陶总才能代表奥斯顿。如果下面人犯错，当然是我跟陶总才能出面道歉。你这次损害的不仅仅是个人啊，还有公司的利益。查！喂，Brian，怎么了？小梦。CN 的案子出大问题了。
你知道吗？我对 CN 这个案子抱了多大的希望，是我得意忘了形。我以为我会成功的，没想到期望越高，摔的就越重。我全部都搞砸了。我想做一个好妈妈，我做不到；我想在工作上好好表现，我也做不到。我觉得我就像一个废物。别这样，我知道你很努力了，不要难过。周磊，怎么了？我搞砸了。喝酒不叫我。孙女，这几年辛苦你了。我才犯了大错，你却来说我辛苦，怎么听上去有点讽刺的意思啊？这2年，奥斯顿太顺了，我几乎都快忘了我们是怎么披荆斩棘、过关斩将的了。对啊，都是一步一步走过来的。咱们2个应该算是最亲密的革命战友了。所以，你是在念旧情，不处罚我吗？谁跟你说不处罚的？这个酒里，我刚刚放了鹤顶红，把它干了。这次的事情呢，不能怪你。要说错，要说责任在我。我作为总经理，这个甩手掌柜当得太容易了，我太依赖你了。对不起。你放心吧，我会去和方总说的，我会办得妥妥的。这么容易吗？我可是你最亲密的战友啊！我是有伟大的本领的，你不知道吗？
来是个乌龙事件。哎呀，没事儿，这个事情又不是什么不可挽回的大错嘛，对不对？小萌，你现在需要做的呢是寻求到这个方总的谅解，争取到第2次机会。我同意。李小萌，以后下次呢，我去奥斯顿开会了，我一定会帮你啊，留意一下你的桌面，不管什么急件慢件啊，我一件都不会放过，好吧？你还消遣我？你不觉得我够惨的了吗？好了，但是这个事情呢，有那么一点点奇怪。什么奇怪？别人不了解他，你说我们俩还不了解他吗？他做事情啊，就不是那种马马虎虎的人。那这么重要的文件，你不可能忽略啊。那有没有可能啊？这个文件根本就没有放到过你的桌上？不可能。副总他说了，他拿到文件的第1个时间就给我了。谁看见了？是没有人看见，但副总他不可能骗我的呀。而且这关乎到奥斯顿的声誉，孙妮不太可能这么做吧？但是有一点我必须批评你啊，你们在见客户之前，你说你和孙妮就不会对一下内容吗？这还不是正式的提案，只是一个初步的设计讨论。而且副总他还有很多别的案子要忙，所以我直接找的陶总啊。问题是，陶总根本就不知道项目更改了。今天副总因为我的错误，还被陶总责怪了。可是副总都没有怪我，他说他要负起所有的责任。我现在觉得特别的惭愧，更觉得难过。我一个人的疏忽，让 Brian 还有唐倩他们2个这阵子的努力全部都白费了。最讽刺的是，我连出面道歉的资格都没有。这么听下来，你们那个孙妮人倒不差，至少没有随便找个人替他躺枪。小萌啊，你要准备怎么做啊？虽然副总说了我没有出面道歉的资格，但我必须要负责。怎么负责啊？你不会准备引咎辞职吧？怎么可能？辞职是最不负责任的做法，我绝对不会选择逃避的。既然出现了问题，就要面对问题，解决问题，这样才是正确的。进来。方总约好了？已经跟李秘书确认过了。那沈特助呢？我希望他也在场。也确认了。走，出发。不是，是我出发，你要待在这里。我是总经理，我出面道歉比较好。这件事情我一个人可以解决，还不到你出面的时候。你以为我会让你一个女人独自面对这件事情？不是一个女人，是奥斯顿的副总。孙老师，这件事情呢，惊动了方总，我是总经理，我出面比较有诚意。可是你想过没有，如果方总没有来，丢的可是你的面子。陶总，你曾说我是你最得力的左右手，那就请您放心的交给我处理。我们可是同甘共苦的革命战友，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副总，请你让我跟你一起去吧。不管我有没有这个资格，我都应该出面道歉，共同承担。陶总，请你让我跟副总一起去吧。
孙副总，不好意思，方总在开会。没事，请方总慢慢来。孙副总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方总刚刚会结束，但是又开始了另一个会议。没关系，我们继续等。等久了吧？没事。方总呢？哦，方总跟客户吃饭去了。方总不是挂念你们，特地吩咐我来跟你们打个招呼。确实到饭点了，特助跟我们一起吃个饭吧。不麻烦了，一会儿我还要跟方总他们去会合呢。罗曼建筑公司的罗植，人家刚刚从德国回来。正跟方总分享一套他在德国看到的办公室建筑新潮流呢，那一定很精彩。特助啊，我就开门见山了，这一次我带着属下亲自登门谢罪。再者呢，希望跟您这边约个时间，看什么时候方总方便，我们上门来汇报一下关于办公大楼的设计方案。这事儿不是翻篇了吗？这事儿不才开始吗？哪能就翻篇呢？我们全奥斯顿的员工还指着二位大驾光临给我们指点江山呢。既然如此，那副总我就实话实说了。CN 从来没有跟奥斯顿合作过，这一次呢，也就是意向上有个默契，概念上来个初探，看看对不对眼。既然对不上，那就和和气气，好聚好散。我们知道方总这边呢一时半会儿没法原谅我们，你也消消气，这样行不行？1星期的时间，1周之后我们保证拿出最完美最优秀的方案给到你们。1星期？太久了吧？不久的，时间是很紧张的，那么大个工程项目呢，再说我们的人事压力。既然这样就算了吧。3天。沈特助，给我们3天的时间，我一定会交出办公大楼的设计方案。倪小萌，你是不是设计师啊？那么大的工程项目，你随口说3天，1个星期的时间已经很吃紧了，你不知道吗？你指望公司派多少人力帮助你啊？3天的时间，你可以拍胸脯保证，你可以拿出一个完美的设计方案吗？如果这一次你不能让方总满意的话，那我们所有的努力都白费了。方总是不可能再给我们下一次机会的。即使你不强出头，我一样可以想到别的办法，挽回方总，让 CN 继续跟我们合作。你3天说的轻巧，你把全奥斯顿的员工逼上了绝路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好，我们就陪着你一起证明你自己吧。
只有3天。对呀，3天。早知道他那么冒进，就不带他去了。3天，3天，3天，这时间呢是短了一点点，但是都说出去了。哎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哎，陶总，你知不知道我们公司同时进行的案子有多少？你实在不用如此让步吧。如果真要负责的话，小萌应该为这3天的期限负责，用他原本的人力团队提出设计方案。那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说就他、Brian、唐倩3个人就完成这个任务啊？可能吗？你觉得他们是007啊，还是 Tom Cruise？ 啊？孙女，我跟你讲，如果一个公司保护不了员工，成为不了员工的后盾，那就注定失败。我不可能看着员工冲锋在前，我在后头坐享其成，不可能。但时间只有3天，你要不要再考虑看看啊？怎么样？没见着方总。去了那么长时间，怎么没见着呢？一会儿说他在开会，一会儿又说他在开另一个会，再来就是去吃饭了。最后派了沈特助来见的我们。还真够厉害的啊！避而不见，让你碰软钉子。哎，小萌，你还看他干嘛呀？这都死胡同了。Brian、唐倩，我对不起你们2个。你们跟着我努力了这么久，最后竟然被我搞砸了。哎，这不怪你们，我们也有错。你们哪里有什么错？要不是我们把所有的数据和资料都堆在你桌上，你也不会看不见文件啊。不对，这事儿太奇怪了。哪里怪？那么重要的文件放在那儿，我要是看见了，我不会把其他东西往上叠的。你是什么意思啊？不是你放，是我放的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Brian。好了，你们别追究了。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弥补。放这个不肯见你，你怎么弥补啊？虽然我没有见到方总，但是我答应沈特助，我会在3天内把概念设计给他。什么？3天？你开玩笑的吧？这是不可能的任务啊！有一部电影叫《不可能的任务》，最后不是都完成了吗？柠檬姐，那是电影。我不管是电影还是传奇，我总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奥斯顿因为我的疏忽失去了这个案子。小萌，我帮你。谢谢。OK， 我交友不慎，算我一个。这样吧，龙泰的项目我们提供3天，全力支持林小萌。谢谢。好吧，好，加油！我亲一下。陶总，大家应该都知道宁小萌和 CN 3天的约定了。陶总，你不会是要劝退我吧？我知道3天很过分，但我不会要求公司给我额外的人力支持。宁小萌，这3天以内，公司所有的人力归你调配，奥斯顿会全力支持你。是吗？水在君，放下手头所有的工作，全力配合小萌，有问题吗？我已经这样做了，陶总。站着干什么？时间很多啊。哦，工作了，来，快，不要再多说了。来，快点，快点。详细行程就是这样。那小萌，那所以这几天你都要住在公司啊？是啊，现在1分1秒都得争取。那在俊呢？在俊和我一起，
我们现在就是轮流回去梳洗。现在我最放心不下的还是妙妙。哦，这个你放心，妙妙交给我啊。还有，如果你们需要缺什么，就跟我说，我给你们送过去。嗯，好的，谢谢郑磊。别客气了，好吧？来，快点！好，郑磊，家俊叫我了，我要挂了啊。拜。哎，这样。胡言，接下来3天我的所有行程全部取消。出什么事了？小萌那边出了些状况，接下来我要全力以赴地照顾妙妙。妙妙的事儿没得商量了，帮你把会议取消吧。但是去北京的机票都已经出票了。那要不你飞了？知道了，退了。从现在开始倒计时，我们只有72个小时，1分钟都不能浪费。我先跟大家汇报基本的经济技术指针，这块基地的总楼地板面积是。帮我把手机充一下电，5分钟就好了。我今天见到方总了。嗯哼。方总已经答应跟我们合作，而且是直接签约，所以小梦不用再大费周章了。那我去告诉他们。等等。怎么了？我不想喊停啊。为什么？我们的目的不就是要跟方总合作吗？现在已经做到了。来一下。你看，奥斯顿有多久没有这种齐心合力、同仇敌忾的场面了？不瞒你说啊，我现在很激动，很兴奋。记不记得当初我刚介绍奥斯顿的时候，我们就几个人吧，多少个不眠之夜就像这样，开会讨论做模型，然后发牢骚骂老板，哭天喊地借酒浇愁的，你还记得吗？我记得。你说我们的每一张纸都是这个城市的记忆，建筑和人生活在一起，建筑活在我们的记忆里。就算哪一天建筑被拆了，但记忆永远在。所以啊，孙老师，这3天 enjoy it。的旅行，背包塞满满的勇气，哦，不经意尝尽你的风景，就回不去。青春等一等就过去，谁不是写一写又爬起，只为
是不归的旅行，旅行是有你的风景，让我爱你，让你是